那好，我们正式开始。各位领导、各位嘉宾，下午好！欢迎各位参加由香港投资推广署和香港中国企业协会共同主办、PRHK 作为制式单位的中基企业全球化诚信策略研讨会。我是这次活动的主持人，投资推广署内地业务发展主管李树丁。今天的活动是投资推广署与香港中国企业协会在今年首次合办的研讨会，往后我们将会继续紧密合作，为有意直香港走出去的内地企业提供实用的营商资讯，尤其是在新常态下如何好好的利用香港拓展企业的全球业务。首先，请让我介绍今天参会的主要嘉宾，香港投资推广署署长傅仲生先生 Mr. Stephen Phillips。香港中基企业协会副会长兼总裁张夏令先生，以及 PRHK 主席 Rachel Cattanet 女士 ，Chairman of PRHK Ms. Rachel Cattanet。今天的活动，我们邀请了 PRHK 的代表为大家分享中基企业在拓展海外业务时应该如何策划企业的全胜那个策略。以应对快速变化的市场，我们也会设有互动交流环节，届时欢迎大家提问和交流。现在有请香港投资推广署署长傅仲生先生致欢迎词，有请副署长 Mr. Stephen Phillips。Well, the Loretta, thank you, Ms. Kang, and our very distinguished speakers on yesterday, both here.And online, and ladies and gentlemen. Good afternoon and a very warm welcome to Invest Hong Kong. It's fantastic that we've got a physical event, at least in part, the second one today, actually, that we've had at Invest Hong Kong. First of all, I would like to thank the Hong Kong Chinese Enterprise Association for organising this event with us, which is meant to be the first in a series of events.That we'll be holding between Invest Hong Kong and HKCEA over the next few months. Of course, at Invest Hong Kong, we've been working closely with HKCEA for many years. And of course, we also share a lot of very common goals, one of which is to support mainland enterprises that have already invested right here in Hong Kong.To go global, tap into the exciting opportunities that exist. And our joint seminar series is really intended to help facilitate that going global by helping the companies understand the latest business trends. Needless to say, the significance of mainland enterprises to Hong Kong is really going from strength to strength since the city returned to China.Back in 1997. Some quick numbers. At the 9th of April 2021, there were 2,554 listed companies from the mainland in Hong Kong. Sorry, 2,554 listed companies, of which 50% were from the mainland. And in the annual survey that we do at Invest Hong Kong,Almost 2,000 mainland enterprises call Hong Kong home in the survey. And that represents 22% of all of the international mainland companies captured in the survey, making the mainland the top source. Of course, as Chinese enterprises do business here in Hong Kong, you know the advantages very well indeed.But one thing that we think is particularly relevant is using Hong Kong as that platform to tap into global opportunities. So to reach out beyond China and Hong Kong to the rest of the world. Of course, the Greater Bay Area is one opportunity that even mainland companies can tap into from Hong Kong with its focus on innovation and financial services, already the 11th largest economy in the world.But beyond that, Hong Kong is an ideal base to tap into the fast-growing markets of ASEAN, and indeed many companies use Hong Kong
or regional headquarters exactly for that reason. And certainly a notable trend that I see in our day-to-day work at Invest Hong Kong, the growing trade investment flows between the mainland through Hong Kong into ASEAN and in the other direction. And that's particularly true of the ASEAN-GBA corridor, which I think will be really, really important in the years to come. And that will be further fueled by RCEP. And of course, Hong Kong has signaled its desire to join RCEP. And of course, then we have the widest opportunity of all, tapping into the Belt and Road. And Hong Kong is a great place to set up those joint ventures, perhaps between the mainland enterprise and a foreign company, and use Hong Kong to structure the joint venture, but also to finance it, and ultimately, possibly, to do dispute resolution in Hong Kong. So today's topic is all about communication strategies, and in the modern world, communication is key to every organization. And I'd really like to thank PRHK for supporting what I think is a really meaningful event. And the expert speakers that they're fielding will share their insights into going global and the importance of digitization and crisis management for Chinese companies worldwide. In today's complex business world, a good communication strategy really is a prerequisite, both for profit and for growth. Being able to tell your customers effectively about your products and services and how they're better than your competition is very important indeed. Similarly, though, being able to clarify misunderstandings or negative media information in the market about your business is also very critical. And to stop the spread of that information and avert a full-blown crisis that may actually jeopardize your company overall in the longer term. And of course, there's always the need to localize, to tailor your messages to the markets in which you're operating. So I hope today you learn something new and something useful to prompt debate within your own business. At Invest Hong Kong, we look forward to helping you every step of the way, working hand in glove with our colleagues at the Hong Kong Chinese Enterprise Association. If we can help at Invest Hong Kong, we have the mainland business development team headed by Loretta, or your colleagues across the mainland can tap into our offices in Beijing, Shanghai, Wuhan, Chengdu, and Guangzhou. So thank you once again for joining us. I really do hope you find this afternoon fruitful. Thank you very much indeed. Thank you, Mr. Phillips. 谢谢副市长。接下来有请香港中国企业协会副会长兼总裁张夏令先生为我们致欢迎词。有请张总。Distinguished Stephen Phillips, Ms. Rachel Kazanach, and 尊敬的冯海恩政治助理，尊敬的李淑金主持人，各位嘉宾及线上的朋友，大家下午好。非常高兴的能够与香港投资推广署合作，举办这场中资企业全球化的传讯策略网络研讨会，也非常感谢 PR Hong Kong 的倾力支持，为中资企业发展提供最新的专业资讯。多年来，香港呢以其简单的税制和低税率，与国际接轨的法律制度、资金的流动自由、专业人才的汇聚等等方面的优势，成为内地企业走出去实现全球化发展的重要平台和渠道。截至2019年底，内地累计对香港实际投资了11,701亿美元，占内地累计对外投资总额的55.7%。当然，这些投资有的是经香港投资到了其他的国家和地区。近年来，香港作为中资企业对外投资的海外或者区域总部的作用也愈加凸显。截至2020年，有近2000间中资企业在香港设立了公司，其中接近600间是以香港作为地区总部和地区办事处，较3年前增长超过了60%。同时呢，香港呢还是内地企业首选的海外融资平台。近年来，
很多优质的内地企业在港上市或者是二次上市。截至到2020年底，内地在港交所上市的企业已经达到了1319家，总市值4.8万亿，占港交所总市值的 80.1%。 我们相信随着粤港澳大湾区的建设与一带一路倡议等国家战略的不断推进，未来还将有更多的中资企业落户香港，并通过香港走向世界。当然，在内地企业实现走出去的发展过程中，始终面临各种机遇与挑战。尤其是信息化技术迅速发展的今天，市场竞争日益激烈，数字化媒体的发展使信息传播高度透明，一时即可集体千层浪，企业在公关和资讯传播方面的专业服务需求也与日俱增。今天中企协会与投资推广署为中资企业 带来专场讲座，邀请到了 PRHK 的企业公关专家，为中资企业在数字化媒体时代下树立良好的企业形象进行专门授课。实际上据我了解，我们会员企业当中像中石化、中广核这样的中资企业也曾经在过去使用过世界知名的咨询公关类的企业的服务。从他们的服务当中，我们中资企业实现了有效的危机公关，维护了企业商业信誉等，给这些中资企业在维护企业商业信誉等方面提供了专业的意见和建议。相信各位嘉宾今天的分享并能够为大家带来新的思路和启发。最后再次感谢各位嘉宾的到来，希望各位今后能够继续关心支持中企协会和中资企业的发展。谢谢大家。非常感谢江总。那我们正式进入主题演讲环节。我们很高兴邀请到最为香港公关和传播从业人员而设的行业团体 PRHK 的三位代表出席，和大家分享中资企业全球化的传讯策略。首先有请 Brisbane Co and Wolf 亚太区首席数字官庞继一先生为大家介绍数字化年代的传讯机遇。有请周。周原来是在上海为我们讲课啊，但是现在他还没有 online。那么要不然我们先请我们另外两位讲者嘉宾上台来替我们讲课。那我们有请Blue Current Hong Kong 就回来了是吧？那么我们让先讲好吧，周。好，不好意思，可能会有一些网络的问题。你要开你的话筒。我的话筒是打开的。你的话筒还没开哦。我现在是打开的。嗯哼。能听到吗？我们继续人员现在马上开你的话筒。对，可能需要您那边帮忙打开一下，我这边是打开的。 OK 行了、那我们就是再次掌声欢迎我们周为我们讲解。好，谢谢。那会非常高兴有这次机会哈，来跟大家去分享。那也非常抱歉呢，因为我本人在出差不能来到现场。那么希望今天这个分享呢从这个远程讲过来，大家也是非常清楚的。因为我们其实确实已经在这个 digital 的这个时代越来越习惯于使用这种线上的方式来去沟通。那么我会请现场的同事呢帮我去进行一下翻页。那么
首先呢，大家也会了解到，我们之后呢会有两位非常出色的 speaker 啊，会跟来大家进一步去分享整个在传播方面的一些趋势和一些想法。那我的主题呢，会主要集中在数字营销啊这个层面。那当然呢，也是希望我的这个分享呢，能够跟各位，特别是说我们有这种全球化去进行传播、市场营销、品牌构造，特别是在今天我们已经发现到这个势不可挡的中国企业的这个力量的时候，能够通过我们这些分享，帮助大家从传播的方方面面给到大家一些帮助。那我的这个大概的介绍呢就在这里。那我也跟大家非常简单的介绍一下我自己，我是负责 BCW 在整个亚太区的数字业务，那是整体的这个数字策略官。那其实呢，我的工作呢就是帮助不管是跨国企业以及是说我们的中资企业，能够在全球的市场上通过数字营销来去获得你的竞争优势。那请帮忙翻到下一页，那我会利用非常短的30秒钟跟大家简单介绍一下 BCW。 那下一页大家会看到呢， BCW 其实是 WPP 集团下面的传播公司。那么我们其实为什么在今天能够跟大家来去分享我们在帮助中国中资企业在全球的这个传播或者是说数字营销的这些工作，也是有赖于大家看到的我们有超过160多间的办公室，那遍布 全球超过110个国家和地区。那么下一页请您翻到下一页。下一页呢，大家也会看到像刚才前面的两位领导在发言的时候哈，可能前一页呢大家还会看到一些我们在这个麻烦您翻到前一页，谢谢。好，没关系。对，这一页呢其实有一些可能在过去10年间我们所服务的一些中资的这个企业，那其实我们提供的这些服务，从海外的媒体关系到传播的数字化转型，到市场的准入，到品牌定位的这些塑造，那其实除了大家看到的这些老一批的全球化企业以外呢，我们其实在新兴的一批互联网企业里边也有很多的一些经验，也是希望能够借助我们在为已经在国际市场上打下一片江山的这些中国企业全球化传播中所积累的这些经验，来跟大家得到一些分享。那所以请您翻到下一页，我们就不再赘述，因为我们其实这些传播的过程中不仅仅帮助这些企业拿到了国际市场上面的认可，我们这些传播的项目呢其实也屡获殊荣，那这里我就不再赘述了。那麻烦您进到下一页呢，我们会直接进到今天我们所要跟大家谈的话题我们在什么样的一个情况下来谈数字化转型，或者说是传播的数字化转型。那其实数字化转型或者是传播的数字化转型，它不是个新的话题，像前面我们致辞的这个两位领导其实都谈到了数字化手段或者说是这种营销的方式，在我们今天中资企业的全球化进程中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作用。那么我们现在的时局有一些什么样的变化呢？您进到下页呢，可以看到我们总结出来比较大的三块的这个趋势。对，谢谢。那其实呢，我们看到哈，那第一个，整个的数字技术的这个发展和新兴的一些手段，它加速了我们去进行数字化传播转型的这个必要性。它其实是说不仅是说我们自己企业在进行数字化转型，外界的这个平台对我们的转型提供了一个很大的一个压力和促进作用。那不仅是说我们看到像左边第一条哈，像 Clubhouse， 大家可能会了解到在过去的一个季度是一个非常火的平台，那其实已经有很多的品牌和企业利用这个平台通过声音传播的方式来去与他的受众去沟通。虽然他在中国市场内地市场我们其实看到并没有那么火热，但是其实确实是我们值得关注的。那么包括很多像我们谈到的这种audio control 声控的VR 等新的一些技术，也带来了新的传播的机会。那么在社交媒体上面呢，我们看第二条也看到大家会更加积极的来去参与讨论社会议题。那不论是说新冠不用赘述，那包括我们看到现在的碳中和，以及是说在全球我们去看包括这种
包容，我们谈 diversity and inclusion， 它也会是我们在近期观察到的企业也踊跃参与的一些话题。那社交媒体的用户自然也是非常的活跃。那么疫情本身呢，其实也大大加进了我们的数字化进行。对，谢谢您进到这页。其实呢，我们想讲是说这些变化哈，让我们看到消费者、企业和整个社会，它对于我们所期望看到的行为，不论是来自品牌还是来自个人，都发生了一个大规模的变化。这对于我们在座各位哈，我相信各位呢来参与今天的这个线上分享会，大致呢也是在整个传播和营销的这个领域的专家。那我相信呢，各位也会感受到这个压力。我们都在问自己，如何能够去改变我们的组织模式，通过这个技术啊，来去更好的参与到这场传播的变革里面去。那几个大的变化，比方说我们看到传播的领域已经不再像以前我们说啊，这是付费的媒体，这是我自由的渠道，我们会发现它的融合会更加的紧密。那么第二呢，是说数据成为了我们作为传播人员非常重要的技能之一。那这里边呢，我们看到一个调查是来自这个 European Communication Monitor 在2020年底的时候做的一项调查。那我们看到包括是说有七项就是做了十一项的传播工作里头被调查的传播人员提出七项都要求非常高的数据分析的能力。我们待会会具体谈谈数据。那么最后一点，我们谈到人工智能。那不仅是说我们有它是一个热词，我们都在探讨是说到底哪些工作可能会被 AI 所取代，哪些不能。但是呢，其实我们想分享给大家的是说，不论探讨如何进行，这个事实是说自2018年以来吧，人工智能在传播这个领域里边的使用率哈超过了 200%。 那其实 BCW 我自己作为我们这个为企业提供传播服务的咨询方，也在越来越多的使用 AI 技术来让我们的传播更加有效更加的个性化。那请您进到下一页。那在我们如何应对呢？那这个里头我们提出一个概念是说它需要更加的敏捷。那这个就特别像是可能十几年前二十几年前在整个的软件开发领域里边非常流行的这个 Agile的这个项目管理模式。那我认为其实当您去看待全球的数字营销市场的时候，当我们去规划我们的传播战役的时候，我们也需要使用这样的一个敏捷的作业模式。它可能不是一个计划一年的三年五年的，像我们以前一样一个规划可能能做三年五年，现在不能够了。在这样一个时局下面，可能它都是一些短平快，当然我们会有长期的愿景和目标，但是呢它好像是一些小小的闭环。那甚至于在一些更大的企业里边，它的市场营销部门已经开始采用这种 develop ops 的这种方式来去让它的营销的技术使用和营销的规划更加的与时俱进。那么我们来看看这些小的闭环我们到底怎么去走呢？那我接下来的分享呢，会既从大的方向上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从思路上能够如何去变，那最后呢也会落到一两个比较现实的执行层面的例子来跟大家做一些分享。那我们如何做呢？麻烦您进到下一页。我们第一步其实是需要建议大家进行一个再评估。那谈到了数据引发的变化，我们其实就是要用数据分析来重新评估现状。那进到下一页，其实您可以看到这些消费者也好，或者是说咱们在线的肯定也会有 B2B 的这些领域的专家， B2B 的客户同样也在这个新常态中去寻求这种个性化的服务，而他们去与我们的媒介接触的这些过程发生了很多变化。那这一页呢其实是一些例子我们通过很多数据大家其实自己呢也会感同身受的，特别是如果您也在境外有你的团队，那不管是说大家对于这种线上化视频的需求，我们看到像迪士尼家它是一个新进的在线上视频上面获得了很多用户的这么一个平台。那么其实这些呢都要求我们作为营销者能够在这个里头去发掘到这些洞察，那它就对我们使用数据提出了一个新的要求。那么在下一页呢，您可以看到我们其实总结出来了两个希望大家引起注意的数据竞争力
的方向。这两个数据竞争力其实也来源于两个大的数据痛点。那第一个呢，是数据的来源存在一个痛点。那我们会发现海外这么大的一个市场，各个媒体平台之间可能还会存在数据孤岛。那么当我们今年去看，不论是说像苹果对于 cookie 的一个重新的一个视角去看待它，它其实对于我们去获取数据获取数据的来源都提供了很大的一个挑战。那像 B2B 的领域也是一样，可能会您会用到多种多样的方式去跟您的客户沟通， apps 网站 EDM 甚至于有的时候会有对话机器人，这些数据错综复杂。那么第二点呢，数据的应用存在的难点，其实数据本身并不能够解决营销的问题，而需要将数据转化为洞察，并把洞察及时有效的来制定您的商业决策，指导你的下一步行动。所以呢，在这个里头哈，其实我有一个很快的小建议呢，会提供给大家去参考，就是我们谈数据竞争力，第一是数据源，第二个呢是对于数据的分析能力。我会鼓励每一位去把我们的中国中资品牌推向国际市场的在座各位，可以去不断丰富咱们在这个领域的知识。有很多海外的这些工具哈，我们看到这个蓬勃发展的 MarTech 市场，它其实对于我们如果不能够自己去建立一个开发团队，那我们就要很好的利用这些工具来去增强我们在这方面的能力，帮我们获取数据，帮我们进行分析。那我觉得这一点呢，我相信也会看到越来越多的传播的这些专业人士，咱们在座的各位可以更好的去与这些工具的开发者沟通，去更好的使用工具。那么我们进到下一页我们谈到第二步，我们要再重新去设计你的传播生态系统。那这个呢很直接，我们进到下一页呢，其实你会看到在整个新常态下，我们整个消费者的决策过程发生了变化。下一页，谢谢。那在这个里头呢，不论是说从他得到信息它在发生变化，譬如是说电视媒体在海外会有一些短暂的回归，但是呢我们会发现关注度很快呢又去到了线上的视频平台，但户外的广告一定是下跌的，这是一个例子。那我相信在整个过程中，消费者也好， B2B 的决策者也好，它的过程或者是说它的触点都在发生变化。当我们去重新设计的时候，我们通过下一页给大家一个非常重要的建议，是说你需要去建立全渠道的传播生态，特别是在当今的这个新的情况下，你需要去重新设计这个 ecosystem 来去与您的海外客户去对话。那我们这里边谈到的概念叫做 omnichannel 的一个方式哈。那其实 omnichannel 呢，它不是一个新的词，但是呢越是在今天的这么一个环境下呢，你特别不希望你的客户可能在你的 EDM 里头用一种方式在跟他讲话，但是来到 Twitter 上可能又是另外一种方式，他需要在这里面去打造这种一致性，才能够更好的去与我们的目标客户目标受众去产生这种沟通和对话。那么我们最后设计好了这样的一个新的系统，我们来到下一页，第三步其实就是要重新启动您的数字传播规划。那么在这个里头呢，那我就对我们去捕捉新的一些趋势提出了一个很高的要求。我们进到下一页，举个例子，我们会发现我们每年都会看到很多新的趋势哈。那这里边举几个例子，第一个譬如说我们看到视频的使用量成为一个主导，不论是 TikTok 在海外的蓬勃发展，还是说 Facebook Live 或者是说Instagram 的使用量的飙升，即便是我们认为这看起来好像是一个 B2C 的一个语境，我们的 B2B 的营销领域视频也变得非常重要。因为呢我们有非常大的一个压力，如何让我们的潜在客户能够在线的实时的参与进来。我们已经发现很多的品牌把他的研讨会啊、演讲啊，甚至于一些 demo 或者是说试用的体验都搬到了线上。那这个给我们其实如何利用一个视频优先的传播策略来去与我们的海外受众去沟通，提出了一个新的挑战。那包括视觉搜索和意见领袖，其实也是我们看到的诸多的新的一些
趋势里面的一些例子。那鉴于时间的关系呢，我不赘述。那么下一页呢，其实我们是期望跟大家很快的分享一下，我们譬如说，就算是在大家看到我们的新的意见领袖的营销和传播过程中有一些什么样的变化。那我举个例子，从左到右我们看到直播和这种 real time 实时的对话非常的火爆，但是呢我们发现影响力的来源不再像以前那样只是一些特别美美的网红，我们会发现有很多有权威的医护人员，譬如说在整个疫情过程中也变成了新的影响力来源。我们发现很多的企业他很好的利用了他在海外的员工来帮助他成为他的品牌大使等等。那也有更多的一些品牌通过意见领袖的合作来去支持社会公益，这都是我们发现的一些变化。那么落到我们具体如何去捕捉这些变化，能够更好的利用海外的意见领袖呢？下一页呢，我们给出了一些初步的一些指向性的一些建议，也是我们在过去工作中所总结出来的有效的做法。那么第一点是说，我们要跟他们建立长期的合作关系，而不是一竿子买卖。那么第二个呢，我们要更加的去注重它的质量和价值，而不像以前一样我通过像一个媒介购买的方式去铺这个量。那么第三呢，我们要更加的关注我们所选用的意见领袖他们的价值观是否能够与我们企业自身想要去传递的社会意义和企业责任形成一致。那么最后呢，一定是非常要提醒各位，在海外当今一个敏感的政治格局之下，不论是地缘政治还是贸易之间的一些竞争，那么我们要在这种敏感的时期特别关注通过意见领袖来传递信息时候的信息的准确和敏感性的规避。那这是我们举了一个意见领袖的例子。那么最后呢，其实我们就想通过这个三步走，大家其实能够记得我们重新的去评估，重新去设计我们的传播体系，第三重新去 activate 启动我们的新的数字传播规划，来帮助我们去进一步推向全球市场，帮助我们为我们的中资企业的品牌在全球市场上创造更大的价值和销售的机会。那我相信呢，在后面的探讨过程中会有机会跟大家去探讨更多具体的问题。那我今天的分享呢就到这里，会把这个舞台交给我们下一位演讲者，谢谢。好，谢谢周。那接下来有请 Blue Current Hong Kong 客户总监潘晶晶女士为我们介绍中国品牌国际化的挑战与机遇，有请潘总监 Cheryl。 好，各位领导各位嘉宾大家下午好，我叫潘晶晶，是 Blue Current Hong Kong 的客户总监，非常高兴今天有机会跟大家在这么一个重要的场合去探讨中国品牌国际化的传播挑战与机遇。那刚刚其实我们有提到，其实中国品牌在国际化的传播其实有非常多的机会，但是当我们现在从一个比较大的环境去看一下，在一个新常态的环境下边，其实我们面对的是一个怎么样的一个传播环境。去到下一页，谢谢。那我相信大家都会赞同，其实疫情将会成为我们传播当中非常重要的一个话题。我们看到许多国际媒体其实都在持续去寻找一个非常重要的关于疫情的一个新的话题的传播。而因为疫情的影响，其实我们也会看到在许多的传媒机构其实也出现了一个人员精简的一个状况。那么这样子的一个情况呢，其实就导致了我们的这个记者其实他所承担的这个报道任务会更加的多。也那么当我们要去跟这些记者进行沟通的时候，可能出现的一个情况是说，记者上他出现的这个报道任务非常的多，让我们想要我们的品牌在这些媒体当中进行露出的时候，可能就会更具挑战。然后第二个呢，是关于地缘政治，包括中美关系、中澳关系等等，其实这些内容对于我们在中国品牌走向国际化的时候都是需要特别留意的地方。第三个呢，是从文化层面去留意的。那刚刚其实 Joe 也有就是简单的提到，前面有 Black Lives Matter， 然后现在有 Stop Asian Hate， 很多这样子的一个跟种族平等相关的这样子的一些事件，其实是让很多的国际企业都在采取行动，重新去
审视自己的这个品牌调性。许多品牌大家可能也会看到，可能是会重新去看一下自己的这个宣言是否是跟这个文化的趋势是相关的。然后另外呢，我们也会看到其实很多的国际品牌也会设立了就是跟 DEI 也就是平等包容相关的一位高管，通过这位高管去推动企业在文化包容平等相关的这一方面的建树。我们也会看到其实很多品牌呢也会在这一个方面去找寻一些讲述自己品牌故事的机会。然后另外一个呢，是我们在全球范围看到就是让大家都非常关心的一些全球议题，譬如气候变化。我们会看到从上个月的中美在阿拉斯加的会谈，到就是上周刚刚结束的全球气候峰会，关于碳中和推动可持续发展，其实都成为了我们很多品牌去找寻新的传播机会的一些契机。那在这样子的一个新常态下边，其实从受众的角度来看，其实它的这个对品牌的期待会是在哪里呢？麻烦进入到下一页。我们会看到其实很多的品牌在疫情期间其实进行了很多的关于正能量的推动。我们会看到根据一个调查的显示，全球受众对于这个品牌践行企业社会责任的时候，他们可能会更加的支持这个品牌，也可能会对于这个品牌产品的购买呢会表现出更加大的一个兴趣。那也就是说，当我们再去做这个国际化传播的时候，如果我们可以很好的把我们的品牌调性跟社会上就是非常关心的一些话题以及议题都联合起来的时候，那么这样子的一个传播效果可能会达到非常好的一个效果。我们也会看到，譬如说在疫情期间大家会非常关心的一个就业问题，可能会有企业去进行一个招聘会。那也有可能像现在就是大家在非常关注接种疫苗这样子的一个话题，我们会看到有一些企业也会围绕着去接种疫苗进行一些品牌传播。那其实这样子的一些机会都是我们中国品牌在国际化的时候可以找寻一些不一样的传播的机会。麻烦去到下一页，谢谢。那么刚刚我们其实有看到，我们其实在做传播的时候，媒体是我们非常重要的一个对象。我们现在再去看这个媒体格局的时候，其实跟我们以前讲的这个只是传统媒体的这样子的一个方式已经很不一样。从画面当中大家可以看到，对于一个海外受众，他可能从早上起来到他中午吃饭，到工作，甚至到他就是晚上睡觉前，他所可能接触到的这个媒介其实非常丰富的。他可能会有涉猎到我们就是比较传统的媒体，譬如说像华尔街日报、金融时报等等，也有可能是社交媒体，譬如说 Twitter、 LinkedIn， 但是也有很多可能是我们从前并没有觉得说它可能是一个传播渠道的这样子的一个平台。打个比方说我们的音频 APP Spotify，又或者是我们的健身 APP， 我们的智能穿戴设备，又或者是现在在海外数字营销广告非常火的一个联网电视等等。我们现在在考虑的这个媒体格局其实跟我们几年前在看的这个媒体格局其实已经非常的不一样了。可能当我们再去面对这样子一个变化的媒体格局的时候，我们会觉得说 OK， 就是非常多的一个变化，那么会不会是一个挑战呢？但是其实当我们发现有这么丰富的一个媒体渠道让我们去做这个品牌沟通的时候，其实我们看到的更加多的是不同的可能性跟机会。麻烦去到下一页，谢谢。那在这里边呢，其实也想跟大家分享一下，其实我们有观察到中资企业在进行国际化传播的时候呢，也有可能会遇到的一个挑战，其实可能是对中国品牌的一个刻板印象。那这个刻板印象呢，有可能是来自于意识形态上，也有可能是因为传播或者是各种各样的一个固有的印象。那因为这样子的一个刻板印象，很可能让我们再去做出海传播的时候，在我们的品牌上打上了一些固有的一些标签。所以在我们去做这个出海传播的时候，其实怎么样去打破这个刻板印象其实非常的重要。麻烦去到下一页，谢谢。那现在我们来看一下机遇。其实展望后疫情时代，根据德勤在2021年第一季度中国首席财务官的调查报告显示，我们其实是看到非常非常正面的一个数据。85%的首席财务官其实是认为中国将会在后疫情时代领跑整个全球的经济增长，
而亚洲呢将会在后疫情时代呢进行一个更快的经济复苏。那其实这样子的一个经济大环境给我们再去做海外传播的时候，其实是给了一个很好的一个大环境。我们也会看到在应该是在上周，中国的第一季度的 GDP 其实也出现了一个非常跨纪录的一个 18.3% 的一个增长。那这样子的其实一些数据跟经济以及就是全国的一些非常大背景的东西，其实当我们在走出去去做一个国际传播的时候，其实都会是非常有帮助的。麻烦去到下一页。更重要的是，其实我们中国品牌在全球市场其实是在不断壮大的过程当中。我们会看到在过去的十年当中，中国品牌价值增长的速度是全球平均增速的8倍，而我们其实拥有世界上价值增长最快的品牌。这样子的一些数据，包括我们其他已经在出海的一些品牌在国际市场上非常优秀的表现，其实也是给我们其他的品牌在做出海传播的时候提供了非常大的一个信心。麻烦去到下一页，谢谢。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当我们真的去做这个出海传播的时候，其实可以从一些什么样的一个思路再去考虑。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点是怎么样去打造我们正面的一个品牌形象，然后去讲好品牌故事，而且最重要的是怎么样跟我们的这个全球受众去建立这个品牌的信任度，这个会是非常的重要。我们来试想一下，如果我们在平时已经可以很好的跟我们的国际媒体跟我们的国际受众就已经建好一个非常良好的一个互动关系，然后给他们提供足够的关于品牌的故事以及整体整个品牌的一些背景知识，让他们更好的理解我们品牌的一些愿景跟价值所在，那当可能有一些敏感事件发生的时候，我们可能会有更加多的一个发声机会。那并不是说可能媒体就会因此不会报道一些负面消息，但是可能会更容易的让我们的这些媒体以及全球受众有一个更加多的一个全局观，让他们更容易的去了解我们的品牌价值其实是在什么地方。麻烦去到下一页，谢谢。另外一个呢，其实是跟我们的全球视野跟我们的还有这个本土传播有关。那么其实我们看到刚刚有讲到我们的很多的这个全球的媒体以及我们全球的这个受众的触媒习惯其实是不一样的。那我们进入某一个具体市场的时候，我们怎么样可以更好的去跟本土的这些受众建立联系，把我们的这个故事点更好的跟他们联系起来呢？那在这里边呢有一个例子，打个比方说我们在跟国内一家非常知名的消费者科技品牌合作的时候，我们会把在中国的一些叙事作为我们这个传播的基础，但是譬如说当我们要去在英国去做这个沟通的时候，我们不会把这个中国的叙事作为我们传播的所有的信息点，我们会更重要的去做一个本土化的一个调整，然后同时间我们也会建议我们的客户去找寻在当地的一个发言人，然后把这个故事更好的跟他们本土的这个关系点给联系起来，比如说他们在当地的这个未来的发展规划，他们在未来的这个产品的上市规划等等，那这些内容其实会跟本地的这个受众所关心的内容会更加的相关，那这样子会让我们的传播达到一个更好的一个效果。麻烦去到下一页，谢谢。另外一点呢，是从我们的领导层来去看的。我们其实会看到，其实从国际媒体的这个角度来看，他们其实对观点性的这个内容输出其实是非常的感兴趣。我们从画面当中也会看到，这里边有一个术语叫做 CEO activism， 也就是 CEO 行动主义，也就是 CEO 对重点议题的发声。其实全球受众对于品牌高管在一些重要议题的发声其实是非常感兴趣的，他们也会非常期待高层在对一些世界性重要话题去进行自己的一个观点的一个分享。我们其实也会看到很多中国品牌可能会发现在国际市场里边要想参与到行业里边一些重要话题的讨论感觉不那么的容易，所以其实这里边是给了我们很好的一个机会，怎么样通过我们的品牌高管去把我们的品牌故事给分享出来，把我们对行业一些非常有见地的一些
洞察给分享出来会非常重要。那么这里边其实有一个点也非常想跟大家专门提醒的一下的一个，就是我们在说传播的时候，除了我们的外部的这个传播对象之外，其实内部的传播 对象也会非常重要，包括了我们的员工。尤其是在疫情期间，我们会发现对员工的这个传播是越来越多的。我们在讲员工的这个关怀，我们怎么样去为员工提供一个更有支持性的更加包容的一个环境，这些内容其实对于从一个高管的怎么样去建立一个思想领导力来说，其实都是非常好的一个内容跟传播的机会。我们刚刚有讲到我们在国际传播的时候呢，其实竞争是非常激烈的，那么我们怎么样可以去找寻我们自己传播的新赛道呢？我们一个方面呢是可以从模式上去看，一个呢是考虑怎么样把我们传播的模式从被动的应对到主动全面的传播进行一个考虑，然后第二个呢是从渠道的一个创新，包括我们怎么样运用一些新品牌新渠道去帮助我们讲述这个品牌故事，第三个是包括我们怎么样去运用一些新型人才，通过数字化传播人才帮助我们把整体的传播策略做得更好。然后最后我想提到的是，我们其实现在所处的这个地理位置也是我们对于出海传播非常好的一个基础。那刚刚署长跟张总也有专门提到，其实我们大湾区的整体的规划对我们来说会非常的重要，因为这让我们可以更好的整合资源。而香港作为连接内地和国际市场一个非常重要的枢纽，其实帮助我们在做海外传播的时候是奠定了一个很好的一个基础。那也有像今天这样子非常好的一个活动，有香港投资推广署跟中企协为我们去积极推动跟助力，我相信在未来我们的这个中国品牌在国际舞台上肯定会更加的耀眼。那以上就是我今天所做的分享，谢谢大家。那谢谢 Cheryl 那么精彩和详细的那个介绍。那当企业面对一些危机的时候，有效的危机管理是非常重要。那今天我们邀请到奥德曼香港企业与金融传播总监许思雅女士为我们介绍今天的课题，邀请。好，谢谢哦。对，刚才那个两位我们的那个同行的同事也分享了很多关于那个主动传播跟那个数码平台一些传播的工作嘛，然后我这方面呢就会主要是谈到一些企业危机管理的时候要考虑的情况。然后我今天十分钟的分享里面大概会分享是三个部分的那个一些意见吧。第一就是那个如果我们要面对那个危机管理的时候那个考虑的原则，那第二的话会说如果说真的是万一危机发生的时候，然后我们应该怎么样去应对。那第三方面就会谈到如果说那我们大家也不想去发生那个危机事情，那有什么事情我们可以自己去防备，或者是我们可以怎么样去处理。那第一的话其实几个最主要的考虑的原则，我觉得大家可能也现在新闻里面也看到很多不同公司也在会面对不同的危机的事情包括是因为疫情底下发现的一些营运的状况，或者是一些突然间比如说一些工厂发生一些事情或者是其他一些关于品牌方面的一些事情也会影响到他们的品牌的那个情况。那其实有几个大的原则我们会建议那个公司会考虑。第一的话那是我们要是用主动的方式来去处理，还是用一个比较相对比较被动的那个形式来去考虑。这两个其实最主要也是会看因为我们在外部的环境呢或者是我们要面对条件的那个性级来去考虑。但是我觉得最主要的还是说我们怎么样去处理会怎么样会影响到我们在整个公司那个商业目标，然后我们怎么样可以考虑把那个危机管理的那个措施跟我们的那个总体的那个情况会做一个结合。那最主要的还是说很多现在那些危机其实也会跟那个公司企业品牌的那个商誉度跟那个信任度也是会有很大的关系。所以呢这个也是说我们在处理所有的危机管理的时候我们要面对的一些主要的原则。其实大家也不想那个危机会发生，其实我们看到很多企业他们如果是要面对不同的事情的时候也会有一个措手不及的那情况出现。其实我们觉得其实几个大的那个原则大家要考虑。
第一的话，其实一旦一个比较大的事情发生，或者是危机发生的时候，它的那个影响力会有什么大的影响？这个都是我们提到第一个阶段，是我们要去 identify 那个、那个事情。然后第二的话，但是要评估跟那个准备，因为有一些事情可能是它的影响其实没有想象那么大，或是有一些事情其实你控制不好的话，会对公司对那个品牌会有很大的伤害。所以呢，我们一定要好好的从那个营运上面跟那个公司其他的不同环节里面做个考虑。那第三，但是大家最关心的都是说我们应该怎么样去应对，我们是譬如说用一个比较主动的方式去发布我们对某一些事情的那个看法，或者是我们有什么应对的措施，或者是我们可能会 用一个比较被动一点一个慢慢的处理方式来去考虑，这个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那个因素大家去考虑。那最后可能大家就觉得哎，我们危机发生了24小时之后没什么事情，然后大家会把这个事情淡忘了，但是其实对我们来说其实很多事情可能未来也会再发生，所以呢，其实在每个事情上面我们怎么样去理解它对日后我们在工作上面或者是在营运上面那个影响，其实这个也是很重要的。所以呢，我们觉得是最后一个是说，其实大家也是经常提到了有危也有机，对吧？所以危机就是有这样的看法，就是说其实在每个危机里面其实我们有东西可以学到，有没有东西我们需要在我们的营运管理方面需要做一个调整。所以这个就是说我们所谓的 post crisis 一个 recovery 或是我们需要去改善的地方。好，其实我们经常会跟客户也谈到 OK 有一个事情发生了，我们应该怎么样去对外去设立我们的主题信息。但是说我们看到很多客户第一个反应就是说 OK 我们一定要去说好这个事情，我们要把所有的原因我们所有的那个事情发生的经过也要说清楚，这个是一个很好的考虑。但是我们发现其实现在呢，大家对于企业的那个期望其实也不单纯是一个服务商或者是只是一个公司这么简单，他们可能会考虑到人性化的那一面。所以呢，我们在给客户来去处理一个危机管理的时候，尤其是在主题信息方面有几个元素大家一定要考虑。第一的话其实是要表达你的关注，譬如说有一些事情就算没有跟譬如说人命伤亡有关的，其实我们 也需要在某一个程度里面去表达我们对这个事情影响的关心，对大众的那个影响的那个状况。那第二的话呢，是大家现在对企业的那个期望也是非常的高，那其实公司会采取什么的行动，有什么的那个处理问题的方法，有什么那个行动会避免以后这个事情会再发生，这个是一定我们建议在那个 action 里面会提到。那最后的话其实一个观点，其实我们觉得因为刚才提到很多企业现在也不是一个冷冰冰的一个公司这么简单，其实大家对企业的那个期望也是很高，所以呢其实我们觉得一定要在一个适当的情况底下表达我们一个人性化的一面，譬如说这事情我们以后会对我们公司影响，然后我们譬如说在那个同业在我们的那个雇员里面我们做什么事情来去表达我们对那个同心方面的关心，这个也是说我们觉得现在有一些企业相对比较去不太考虑的地方。所以我觉得这个 CAP 的其实一个很好的一个 formula 来去给一个公司，如果说万一要去处理一个危机事情的时候，他们要在信息方面要关注到的那个因素。那另外一部分因为说实话我们平常给客户做那个危机管理的培训其实要一整天，所以我们今天也不能谈到很多的细节，但是大家也是很担心 OK 如果说我们面对一个危机公关的时候譬如说有很多那个媒体在那个公司的那个办公室大楼前面等，然后我们真的是要面对他们的时候怎么来去处理他的问题。但是说很多时候大家可能最直接的反应就是说哦 no comment 我不愿意回答，但是对从我们这个公关的角度来说，这个其实对公司的伤害比你简单的回答更深。所以呢有时候如果说企业他们觉得哎有一些情况我不太方便去做一个回应的话，其实我们觉得你还是说可以去解释，譬如说哦这个问题因为牵涉到一个关于譬如说法律相关的问题啊，或者是这个情况也是因为我现在还没有掌握很好的信息，所以现在不方便去
立即的回应，这个其实是 也是可以在外部也是可以接受，但是我觉得还是说你在处理一些外部的问题，无论是客户也好或者是媒体也好，我们觉得还是最主要的还是把那个话题的重点放在我们的主题信息，就是刚才提到那个 CAP 的上面。对，另外一个就是说我们发现其实很多时候机构可能他们需因为事情的复杂性，所以他们可能需要比较长的时间来去了解那个情况，所以呢他们可能会选择他们就不说什么事情，那就希望可以那个风暴可以慢慢去带过，但是我们觉得这个其实不是一个最好的处理的方式，所以我们建议如果说你们一旦公司启动了那个危机管理的那个程序的话，其实头24小时是最敏感的事情，其实是你可不可以在这个危机里面去回复，或者是你会不会会面对更大的那个影响，这个会是在头24小时里面是非常重要，所以我们就觉得如果说这个事情公司一旦去定义成为是一个危机的话，其实需要几个重点，第一就是说是要启动我们的那个 crisis managementTeam 就是我们危机管理的团队或者是模式，那这个模式里面这个小组里面呢，他们会要几个重要的那个地方他们需要去关注，第一的话就是需要每个小区来去掌握那个事情发生的情况，那第二的话要把所有同事的那个工作信息去定义，那第三大概也提到了比如说我们对外的发言人也好或者是我们对外发布的那个信息我们的那个对事情的理解了，也是需要在那个头几个小时里面也需要一定理清楚，那另外一个就是刚才提到比如说周也特别提到很多关于那个数码平台的那个一些传播平台，那个我们是不是启动那个监测，其实这个也是在头12个小时里面也需要特别去启动这方面，所以呢其实因为现在大家对于那个公司的反应的快跟慢的那个期待也是非常的那个重要，所以我觉得其实这个危机管理模式也不一定需要在24小时，可以要不再拉前一点12个小时也需要做，但是我觉得这个一定需要公司在提前需要组成这个一个所谓的 crisis management team， 就是那个危机管理小组，一旦发生不同类型事情的话，这个小组就会可以启动他们的管理模式，也希望可以在那个很快的时间里面可以去理清这个事情，然后还有对外去做一个澄清所以这个就是我们总体对那个管理模式的看法那第二方面我也是希望可以跟大家分享，就是说其实刚才提到很多是一旦那个危机发生的时候我们的管理方式，但是其实更重要的是在事情还没发生前能不能做一些预备的方案跟那个计划，所以其实我们也是非常去建议公司去考虑譬如说每一年可以做一个所谓的危机管理的培训，那其实这个呢是因为大家可能现在觉得危机其实有很多不同的事情发生譬如说疫情这个大家也没有想过会对公司很多的那个情况会发生影响，但是我们觉得其实整个那个管理计划跟应对方案最主要是希望可以管理层有一个很强的意识，如果说一旦那个公司进入那个危机管理的模式后，他们要应对情况跟那个人手的安排跟公司要考虑的那个情景也需要一定的那个部署，所以其实我们觉得每个公司应该肯定需要做一个这样的计划跟应对方案，其实这个会尽量在公司他们管理或是他们营运的领域方面可以做几个那个情景方面的设计，还有就是说最主要的还是说要在那个沟通方面的一些程序跟我们对外的那个发言人的选定，所以这几个都是我们觉得是在公司再去计划他们一旦发生危机管理的时候他们需要做一个培训的那些内容的重点那这个下一页的话其实是一个升级的程序就是说如果公司万一发生那个危机的时候他们要考虑的不同的情况，但是我觉得几个重点就是说一定需要有一个很强的一个所谓的预警的系统，因为现在可能大家会发生比如说你做零售行业一个在网上的谣言也好或者是一个在数码平台里面一个小小的那个 comment 那些评论也会可能会给你带给你所谓的公关灾难吧，所以呢我觉得这个事情可能对很多不同 B2C 或是 B2B 的企业也好也需要有一个
根据他们公司发那个营运的那个情况跟他们的业务设立的一个所谓的升级的程序。那那个最后那个部分就是说媒体应对其实我们主要是还是现在一个很重要的那个部分。那刚才 Sherry 提到现在我们要面对不单是那个传统媒体还有新媒体的培训，所以其实这个呢就是说我们有几个方面觉得是从那个发言人方面去应对那个危机管理时候要特别注意，比如说你怎么样可以从一个很短的时间里面去把那事情可以讲清楚。那第二的话你要去针对不同媒体的平台你所发布的信息跟那个 你所应对的那个方法也会有不一样。那第三的话呢是说我们希望可以在一个比较高压力的那个培训的状态里面可以让那个发言人可以去比较快速的去理解我们怎么样在这个比较高压力的时候去处理媒体那个所谓的责问也好或者是一个查询也好。所以这个我觉得还是说公司如果已经在设立一个危机管理的那个部署的时候也需要有一系列的培训，包括那个媒体应对培训或者是其他危机管理培训，让那个公司可以在危机管理方面做好一个充分的准备。所以这个就是我们很简单十分钟一个介绍吧。那好，谢谢 Angela。 那谢谢三位那么精彩的那个演讲。接下来呢就有一个互动环节，我交给我的同事方文儿，他是我们创意产业主管，有请 Doris。 各位嘉宾大家好，接下来就是我们15分钟的提问的环节，我先看一看台下的嘉宾有没有什么问题，有的话可以举手，我们有同事可以给你的麦克风，有没有？如果通常没有的时候我有很多问题的，所以我可以先来问一下，如果你们有问题也可以随时的提问再看一看有没有问题呢，没有的话让我先问好吗？好，那么除了这个疫情之外呢其实地缘政治你们刚刚提到也是带来很多不确定性的因素，所以内地的公司应该怎么样应对这些挑战，你们可以提供什么意见吗？或者是 Angela 或者是 Cheryl 也可以哦。好，那我先来回答你。应该可以了。好，谢谢。那我先来回答一下这个问题。我觉得我们在去做这个疫情下，包括因为地缘政治下的这个传播环境，我们要去应对这个不同的受众的时候，其实很重要的一点，我们要进行一个舆情的监测跟分析，因为我们所有做的这个传播策略其实是基于我们对这个现状包括某个市场的具体的情况的一个了解，所以我们在去做这个不同的沟通策略的时候其实很重要是要了解那个市场上对这个地缘政治他的看法是怎么样的，然后他对这个品牌的这个讨论以及他的这个声调是怎么样的，那首先我们要去做一个了解，然后基于这样子的一个了解我们可以更好的去随时调整我们的这个传播策略，而且是更加明白的就是知道我们这个全球的动态到底是怎么样的，那这样子我们可以更好的去调整我们这个品牌信息，包括我们在不同的市场去进行这个传播活动的时候我们可以更加的有备去准备我们的这个传播活动。对，另外方面我觉得还是说从信息的一些准备需要做一个调整，因为现在我觉得很多企业其实也是无可避免的是在现在这个比较敏感的环境里面会给拉进去来去做一个表态嘛，所以我觉得还是说公司在舆情方面看到一些事情的话其实可以尽快去做一些不同信息的准备，比如说在一些比较需要主动去澄清的时候我们的信息是怎么样去发布，或者是我们在一些
危机真的是变成是一个比较大的危机的时候，我们的那个渠道会怎么样。但是我觉得另外一个方面也是考虑发布的那个渠道，那但是说我们比较传统是说那个传统的媒体啊，或者是我们做一个公告啊，或者是我们做一个诚信性声明，这个也是一个一个大家比较常用的。但是我觉得可能就在那个数码平台方面也是会有一些看法吧。就有没有什么分享啊？我就补充一点吧，因为二位都已经谈到很多。因为其实我觉得在地缘政治这样的情况出现的情况下，其实它很多外围的不管是媒体它可能会选择报道的点，或者是说双方的国家之间的一些讨论的议题，其实往往是我们企业很难以去控制的。但是我觉得我们可以控制的呢，是我们自己做事的方式。我是觉得在这种情况下，包括合规呀，那很多企业技术的企业，我们对于知识产权的尊重啊，就在这个时候可能会显得更重要。我们不希望这些议题可能会被媒体或者是说有去煽动这些地缘政治话题的人作为一个把柄。那我们去管好我们能够去控制的，那么我们对我们不能控制的，像刚才那个 Angela 和 Cheryl 谈到的，我们会从 monitor 和一些预案方面去做好准备。另外我也想就可以分享一下，就是你刚刚提到社交媒体到传统媒体，其实四方的媒体的格局跟内地大不相同。内地的公司在管理四方媒体关系上其实要注意些什么，有什么具体的例子可以跟大家分享吗？好，没问题。我觉得另外二位 speaker 也可以去分享社交媒体。可以的。那我们可以互动一下。我觉得首先呢，我觉得有一个基本点哈，其实这个呢其实是刚才Cheryl 潘晶晶跟大家分享，我们有很多话题，其实呢我会建议大家在我们考虑社交媒体的时候，不仅仅是说我们只是看我们的一个产品信息，或者是说品牌的故事要怎么去讲，这个很重要。那么与当地的需求和价值观的这个一致性，其实也会成为我们去看社交媒体内容的一个非常重要的点。那刚才我们谈到一些新的一些热点的话题，其实也是值得去把它考虑进来。像我们刚才谈到这种碳中和呀，这种跟这种 sustainability， 或者是说我们现在看 diversity， 就是比方说女性的 empowerment， 其实都是我们可以去考虑的。那么具体落到日常的社交媒体上，我举一个小小的例子呢，其实就是在我们一个日常的内容上面哈，我先从内容角度来讲。那我们其实比方说我们在帮一个生物科技的公司去做海外的 Facebook 这个运营，那其实我们在原有只是 focus 在这种品牌产品和销售的内容规划上，我们增加了一个就是关于它的这种基因和科研趣味科普的这个专栏和员工故事的内容专栏。其实呢它其实是讲的一个企业的软实力。那很多时候特别是初去出海的中国企业中资企业会觉得，哎呀，这个好像跟我的销售也没有太直接的关系。但实际上从我们的观察来讲，这样的内容它能够比以前我们看到的那些只是销售啊产品的内容，甚至于有时候可以增加 300% 的这种互动率。那特别是说在我们当下谈这种地缘政治的时候，那其实这样的一些员工故事其实也是我们去体现我们对当地的一个 commitment， 这个承诺啊，具体落实到很多时候我们有时候说最能够让当地人觉得信任的其实就是要靠当地人来讲话。而很多的中资企业它其实在海外也会有当地的员工，那我们把员工故事放进来的时候，其实成为社交媒体上面很好一个内容。因为有的时候当我们做传统媒体的时候，我们会去看所谓的非常硬的新闻，但是社交媒体呢往往有的时候会通过这种动人的故事能够跟大家产生互动的故事来去跟我们的受众去做更好的沟通。那这个是内容方面的。那另外一点呢，其实我们谈海外社交媒体跟国内不一样，跟内地不太一样呢，我觉得可能比方说从社媒平台本身，以及是说它上面合理的一个 KPI， 那我觉得就会非常重要。因为像在内地呢，我们很多时候会非常注重粉丝量，但是呢其实像在国际媒体国际的社交媒体平台上， Facebook 也好 Instagram 也好，我们会发现强调内容的互动表现
其实可能会更重要。那这个时候呢，对于我们不管是说从品牌的角度，还是如果您有像这种 agency partner 啊，就是乙方的合作伙伴一块去做的时候，可能去增强这种互动率，以及我们去设置一个合理的衡量标准，就显得额外的重要了啊。大概是我的一些看法。那么 Cheryl 跟 Angela 有没有补充？好，我想补充一点关于中外媒体或是新媒体不一样的这一个点。我觉得可能在我们中资企业走向国际化的时候，可能对于一些在国际上创意或者是一些新的平台，可能要有一个更加开放或者是包容的一个态度。打个比方说，我们现在在国外看到其实非常流行的一个新媒体传播的方式是 podcast， 也就是播客。但是播客其实是在国内是相对没有那么的流行的。我们其实前一阵子刚好是做了一个案例，帮国内的一家消费者科技品牌，然后在一个展会期间，是所有全球的消费者科技其实都在去争取媒体资源的时候，因为希望可以通过这个展会得到这个媒体曝光。但是正是因为这样子的一个情况，其实竞争是非常的激烈。那么这个时候其实我们就要去考虑怎么样可以有不同的创意，从渠道这方面去找寻新的一些发展的一个机会。那当时其实我们是建议客户去考虑播客，因为我们客户他其实是主要的受众是年轻的群体，而年轻的群体打个比方说，其实在美国12岁以上的超一半的消费者其实都在听播客。那也就是说其实这是提供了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传播渠道，让我们的这个品牌其实有一些突破的机会。那就是这样子的一个方式，其实让我们客户得到了一个很好的一个传播效果，因为这正是我们平时可能在其他的譬如说网媒纸媒上可能没那么容易去得到一个曝光的机会，但是通过尝试一些新的渠道，我们可以发现一些很不一样的传播效果。Angela 呢？没有补充。另外可能这一个问题你可能有多一点的分享就是在香港方面我想多讲一点香港的优势，因为内地的公司如何利用香港在品牌跟传播方面的专才，帮助他们在海外市场拓展他们的服务啊，或者是产品。香港在这一方面主要的优势是什么呢？我们经常都说，现在我想听听专家的意见。我觉得还是我们香港那些公关那个同事或者是我们专才，其实第一我们是比较熟悉那个国际市场的那个运作，但所以呢特别对那些中国企业要出海的话，他们是需要一个公司能给他们做一些提议，说 OK 我们怎样去面对那个譬如说那个地缘政治方面影响，或者是我们要去面对一个新的市场的那个受众，他们的信息我们应该要怎么样部署。所以我觉得这个是香港我们公司或者是我们公关那个人才方面一个比较特别可以做到比较好的地方。那第二的话，其实我们现在大家也是在一个新媒体的那个世界里面去生活，那其实我们对于譬如说怎么样利用那个线上跟线下那个整合的传播，其实我们也有非常好的经验，所以我觉得这个也是我们香港公司方面一个比较特别的优势啦。那第三方面呢是说，刚才我这边也谈到很多关于企业那个危机管理啊，所以我觉得还是说从另外一个你要主动去传播方面，是不是要去想一下我们要有什么情景要预备，这个也是我觉得香港也是做的挺好的地方，不但是从主动传播还有危机管理方面一条龙的一块来去想。有没有补充？好的，我也想另外再补充两点。一个呢是从我们的经验来看，其实香港作为一个可以连接内地跟国际市场的一个平台，其实恰好因为我们有一个天然的跟时区相同的一个优势，其实当我们再去帮很多常住在国内的客户去走向国际化的时候，其实难免一定要应对这个就是不同时区的一个原因。那其实我们香港团队打比方像我们公司在全球可能30多个国家都有分公司，那我们其实就可以作为一个相当于是传播的一个总部，然后跟我们不同的分公司进行一个很好的沟通，帮助客户去省却了可能自己的团队可能要跨时区去跟多个不同的团队去进行沟通，这样子的一个实际上操作上可能会有一个难处。然后另外一个呢，我们也看到其实我们的有一些客户，包括我们前些年做的一个餐饮类的一个客户，其实
实他们会选择香港作为他们走向国际化的一个第一步，也是觉得说香港因为有很好的一个国际媒体或是区域媒体的覆盖，然后呢也有很多就是人才上边，包括刚刚 Angela 有提到的就是语言上的这个优势，而且他也是因为看到因为香港跟内地的这个频繁沟通，很多其实香港的受众本身对内地一些品牌其实就已经有一个很好的认识，所以当我们在这个时候对比起要进入一个完全陌生的一个市场，其实本身已经有的对这个品牌的一定的认同感跟认识，其实会让这些品牌再去走向其他海外市场的时候是一个很好的试水的一个点。然后我们也看到我们其实有很多的客户其实也通过这样子的一个方式在香港获得成功之后开始走向东南亚，走向海外的其他的一些市场，所以我会觉得其实香港作为一个这样子的一个连接桥梁的作用，其实在传播上来说是非常有优势的。那么我再问一下台上啊，还有没有其他的问题？哎，有一个是我们的同事。三位嘉宾你们好，我是投资推广署 Alex。 想问三位嘉宾一个比较实质的问题，因为我们也面对很多中继企业嘛，我想了解就是比如说在他们在什么需求之下或者在什么情况之下可以我们可以找你们带到你们，就你们具体可以为他们提供一些什么的服务，有没有可以举一些例子，大概你们会提供什么类型的服务，想多了解一下。就是可以简单的解释一下吧。我觉得还是说看公司它本身的需求在哪儿，因为有一些公司它可能希望可以从一个比较少的那个 一块板块来做，比如说他们可能需要一些监测的那个服务，所以这个也是其中给我们从一个单向的那个服务来给客户合作。但是我觉得还是说要看公司它本身需要什么方面，我觉得很多我们这样的公关的同事也是有很灵活的能力来给他们提供不同方面的那个服务的支持吧。我也想很快补充一下，那刚刚 Angela 其实有提到很好的一个点，就是其实品牌可能在不同的阶段它的需求可能是不一样的，如果是一个新兴品牌，那么我们可以提供的服务可能是对一个品牌的定位，以及包括整个品牌其实怎么样从一个从包装然后到整个品牌的发布，其实这些都是我们可以提供的服务。那对于可能是一个相对成熟或是发展中的品牌，那么它可能考虑的是说怎么样把这个品牌带到下一个阶段，那么可能我们提供的服务包括就是怎么样把这个品牌的故事讲好，然后怎么样去把这个传播可以达到一个更加规模化的一个效果，包括就是品牌的一个就是上市的一些传播，财报的一些就是发布，然后可能产品的发布，媒体的沟通，包括刚刚我们有提到的发言人的培训等等，这些其实都是我们随时可以提供的一些传播支持。Joe， 你在这边有没有补充？对，我想就刚才那个 Angela 和 Sheryl 都谈得很好的例子，我就专门从数字媒体这个角度来做一点补充。其实刚才跟各位就是来现场和线上的分享的三步走，我其实呢既是希望它可以成为中资企业去思考我们海外传播战略的一个框架，那其实呢在每一步里面我们作为这个 agency 呢也是可以来跟您一块去合作和共创。那譬如是说我们前面谈到一个再评估，那其实我们是可以利用我们全球这些比较与时俱进的一些数据获取的工具来帮助你去看一下海外这些市场机遇在哪里，我们故事要怎么去讲才能更好的去深入到那些不同的市场。那么我们回到刚才三步走第三步，我们哪怕是说在一个比较小的执行端，就像刚才二位也谈到要看您的这个需求在什么地方，那如果这个需求是在我们整体策略都做好，我们哪怕是说我们需要在海外意见领袖这么一个小小的领域里边来获得一些支持，那我们其实也可以在这个部分通过我们的这个经验和一些资源来帮助这些中资企业去找到对的意见领袖，并且通过我们已经有的这个经验去提供一个好的一个内容的策划。那譬如是说我们帮助这种国内的手机品牌，那他们其实会非常需要这种顶流的 YouTuber 哈，这种在
YouTube 上面的这种视频 Vlog 的这种制作者来去做一些合作，那其实呢我们就可以去帮你去看那谁是最能够影响你的目标受众的这种 YouTuber， 那么以及是说他的这个 storyline 哪怕只有一分钟我们怎么去创意。那我觉得其实就像我们刚才谈到的，根据你的这个需求我们制定好 一起制定好战略，然后呢通过你所需要的这些资源和创意的需求来去提供一些支持。我看现在时间也差不多，那么非常感谢我们几位嘉宾，也感谢香港中国企业社会跟 PRHK 联同我们投资推广署主办今天的研讨会。最后非常感谢参与今次活动的嘉宾跟线下的一些朋友，希望很快我们可以在投资推广署其他的活动里面跟大家见面，谢谢各位。谢谢。